是获得哲学。麻婆豆腐帽子蓝萝卜不羁，麻辣小龙虾带着你的舌尖游世界。吃货的生活，吃货的哲学，吃货的幸福是做梦都甜。吃货的生活，吃货的哲学。麻婆豆腐冒在凉糕钵钵鸡，麻辣小龙虾带着你的舌尖游世界。吃货的生活，吃货的哲学，吃货的幸福是做梦都甜。来看一看那个肉挺便宜的啊，5块钱一斤。那个肉不是好肉，这个肉带花，正宗五花肉。来，不用不用，张哥，我们觉得那些肉啊就挺好的，全都是新鲜的。老板，有没有不新鲜的？咦，我这菜都是新鲜的，刚从地里弄来的。我知道你这都是新鲜的，但是我们要不新鲜的。啊？那个肉，怕不是国人吃哦。不瞒你说，我们确实是买给狗吃的。狗吃？我们要20斤，明天早上送到赵家一招火锅店。但是这收据上，那我懂得切，优质的肉，优质的价。哦，哎，张哥，就有个事儿啊，如果我们赵静雅赵老板打电话找您，您可千万别啊啊。有话说，有话说，几十年的兄弟了。我爸给你多少钱啊？让你来监视我，我双倍给你。拿上了钱，立刻马上从我眼前消失。董事长派我来，是协助您运行昭化古城收购项目的。Come on， 我堂堂一个宾夕法尼亚大学的 business genius， 需要你的协助。董事长希望古镇收购能够万无一失，毕竟这是您第一次独自运行大型收购案。你董事长助理的职位怎么来的，你心里自己最清楚。那自然是董事长赏识，我运气好罢了。行了行了，你赶快走吧，见着你就头疼。我就住在你隔壁，有任何事情随时联系我。那我叫你做什么都行是吧？你知道我最擅长什么？彩彩到，西西到，我们今天的任务是制霸昭化古城，宣传赵家一招火锅店。我们的口号是风里雨里一往无前，齐心协力，闻名八方。耶、yeah ！很好，这次的宣传能多夸张就多夸张，上天入地无孔不入，要让整个昭化，啊不，要让整个广元都知道，我们家火锅店重新开业了。小夏，小夏，那个，我看你跟泽斯挺熟的。丹妮姐，小黄总是我的上司，董事长派我来协助他工作的。哦，那你们孤男寡女的一起出行，他女朋友不吃醋吗？据我所知，他现在还没有女朋友呢。芈月啊，你看皇室集团家大业大，这一次你跟黄泽斯来昭化做什么项目啊？无非就是旅游啊，美食什么的。马老板在吗？这是赵家一招火锅店的请帖，诚请您参加免费试吃会。免费试吃？哎，
我儿子也在你们店里，我也有份吧？员工家属当然是有福利的，这是您的请帖。小妹妹，有我的请帖吗？好帅，可是没有你的请帖耶。真的没有吗？真的没有。站住！哟，赵老板。去了这么久，菜都买回来了吗？这是账单。这是剩下钱。就剩这么一点儿？你们是不是中饱私囊了？赵老板，你可以打我，可以骂我，但是你不能侮辱我。你可以打听打听我关文健是什么人。我关文健在昭化可是出了名的纯洁，对，单纯，嗯，耿直，漂亮，还有什么？还有很直，很直。哼，我表示怀疑。这单据上都有电话，你可以打电话自己核实啊。你可以查查看嘛。价格是没问题，但是你们不会讨价还价吗？嗯，哎，嘿，算了算了，我觉得以后这种事情还是得我亲自出马。老板，我们回来。怎么样，请你发出去了吗？都发出去了，现在整个昭化都知道我们火锅店有试吃会了。不错。对了，老板，昭化一夜有一个叫黄泽斯的帅哥，他说如果给他发请帖，这次试吃会的所有费用他买单。黄泽斯？那个凯子黄总，金主爸爸。那你给他发呀。发了。干得漂亮。太好了。哎，赵老板，如果我们再拿两瓶酒来撞撞台面，这不是更好吗？可以。看到没，一句话就能搞定的事儿，你能行吗？可昭化古城这个项目可不是那么简单的。行了行了，我都调查清楚了，这里的店铺生意都很一般，游客也很少，只要跟他们谈好价格，拿下古城不是问题。那你的意思是你已经都跟他们谈了？这个嘛，哎，一个个聊那得聊多久，没效率。我都打听过了。整个昭化古城最有影响力的就是灯笼会，只要搞定灯笼会的人，让他们出面，整个镇子上的人都会乖乖听话。我也约了灯笼会的人见面，据说就是几个老家伙，砸点钱，分分钟摆平。我已经把利害得失说得很清楚了，古城开发是板上钉钉的事儿。各位老人家，你们也一把年纪了，也该退出历史舞台了。现在跟我们合作，拿上了钱，去享清福，皆大欢喜嘛。这孩子怕是把头摔坏了，净说胡话了。是啊，估计是前几天从高处摔下来，是不是头先着的地啊？哎，老头，我这是开发。高端开发 ，understand？ 喂，碰了，脑子有问题，绝对有问题。听说啊，他在城里头是见啥买啥，连那谭鱼儿
都得买几十个在屋里头，而且还花了5000块钱吃了顿火锅。你说这老子是不是有问题？哎，怎么能这么说别人嘛？孩子还没断奶呢。我这是市场调研，而且还能拉高你们昭化的 GDP。 哎，什么情况？哎，我碰这个王氏集团。王氏集团？王氏集团？不，皇氏集团。我不管什么皇室还是王氏，总之有你这样不靠谱的人来谈事儿，就证明这家公司有多么糟糕。所谓的开发实力更令人怀疑。妖姬，你昭化小而精，宣传却相对封闭，更上不运营，仅能维持生计。改革和发展是势在必行的事情，而皇氏集团又有上万员工，他的实力毋庸置疑。各位前辈打扰了，我是皇氏集团董事长助理夏明月。黄总非常看好昭化古城，所以我们这次来呢，是虚心向各位前辈请教的。对对对对，他说的也是我想说的。各位都是昭化的领头人物，昭化古城未来发展你们最有发言权，而我们洗耳恭听。夏小姐，请上座。二三，我，哎，夏元，我告诉你，你脑子糊涂了，假酒可是会害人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不是，这不能叫假酒，这个叫套牌，要不要？那个嘛，最多喝的就头晕乎了一点，然后醉得快了一点，不会出事儿。哎，你先打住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咱们已经挣了赵金雅不少钱了。这啊，不是这个，做人留一线，他日好相见，你明白吗？我觉得呀，咱们还是见好就收吧。这个开弓没有回头箭呢，这干到一半抽身走人，可惜了。就这一回，哎，最后一回，就这回，就这回，哎，炸喽！你牌呢？别以为我会感激你，那些老头子冥顽不灵。当然，这是我的工作，小黄总。你知不知道，你的笑很假，很让人讨厌。对您，我的笑一直都是真诚的。厉害，佩服。你早点休息吧。哦，对了，既然你情商这么高，你告诉我，喜欢一个人什么感觉？这个，每个人应该都不一样吧，但是你要是问我下一步怎么突破灯笼会，我倒是更清楚。你说，要是我把古城开发好了，静静会对我上点心吗？肯定会呀，只要你按我说的做，我会助你一臂之力的。那我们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为什么把肉冻起来？就这种肉，只有冻起来才不散架。你看我冻起来的肉，跟好肉没什么区别。厉害啊，小 case。
你这又是什么骚操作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是科学，再烂的树叶子被这白醋泡了一下，都翠绿翠绿的。最主要的是，人畜无害。就是，犯法的事我们可不能干。那当然。你慢忙着，我招客人去了。去吧。咚咚咚咚咚！两位，里边请。看什么呢？泽斯啊，我这刚刚还看他在大堂呢，一转眼人就没了。男人不能看得太紧，会适得其反的。他就住你家楼下，天天看你还没看够啊？哎，上次吃赵家火锅，好像是十几年以前了。自从赵会长去世以后，赵家火锅的味道很长时间没有尝过了。是吗？赵会长去世以后，再也没吃到那么好吃的火锅了。哎，您说他孙女的手艺究竟如何啊？如果他想挂红灯笼，那起码得有他爷爷七成的功力。嗯。小谢，哎，小关呢？他不是也在火锅店吗？他厨房忙着呢。季叔，他是……哦，明月。你好，我叫夏明月。啊，我叫谢佳媛。我是小黄总的助理。小黄总。黄泽斯，静静，啊 ，Take easy， calm down， 有我呢。那个黄总，谢谢你对我们火锅店的支持哈。小意思，千金难买，你高兴。啊，开席了，我们走吧。各位，感谢大家参加此次赵家一招火锅店营业前的试吃大会。我们选用的都是最好的食材。火锅的口味也是我们亲自把的关，可能没有我爷爷做的那么好。各位，此次赵家一招重新开张，准备仓促，可能有些不足，还请大家多多包涵。但是赵家一招始终在努力。今天请大家尽情品尝，多提意见。我和赵老板在此谢谢大家。这菜叶子怎么一大股醋味呢？哟，你看这个啊，这硬邦邦的，哎呦！它这叶子，菜叶子它都蔫了，已经，这也太不新鲜了吧！好像不太新鲜。朵拉姐，你说，这要是你命中注定的东西，它滑向了别人的手，你会怎么做？这个世界上。哪儿来那么多命中注定的东西？
怎么了，丹妮？怎么了？好啊，这小妮子挺毒啊！这不光抢我男人，她还用假酒来害我啊！朵拉姐，虽然这是你未来儿媳妇，但是这次我也得罪了。哎，丹妮。今天呢，是我们广元昭化赵家一昭火锅店开业的大喜日子。我们的美少女老板赵静雅，赵静雅，你简直是丧心病狂！你用烂肉、假酒和剩菜来招待我们，想要命的乡亲们啊！哎，通通都不要吃，不要吃啊！要命的，通通不要吃，通通不要吃！春天来把那个筷子给我放下。你们，哎，秦会长，走。哎，等。静静，没关系，我们再办一场，钱不是问题。黄总，您走吧。这些乡巴佬没见过世面，别难过了，静静。要不我带你去看星星？我求你了，我现在只想静静。可是我不……你要是想让他不讨厌你，赶紧跟我走。我真傻，真的。我单知道开店的时候要买好菜，却不知道菜买回来可能是坏的。我一大清早就起床开了门，拿钱去给谢家园和郭文健去买菜。他们虽然看着坏，但我打心底还是相信他们的。菜买回来我急了，没剩几个钱，我打电话去问，人家跟我说他没骗我。谁知道今天？赵老板，我错了，是我骗了你。我和菜市场贩子串通一气，高价买贱货，吃回扣。我不要脸。我也有错，我明知道是错了，但是我还是犯了错。我就是想让你难堪，但是最终还是铸成了大错。我不是人。我错了，我和菜市场贩子串通一气，高价买贱货，吃回扣。把这个签了。从今天起，你们两个人要在我赵家一招免费打工五年，除了吃住，其他什么都不管，不得有异议。真他妈不要脸！你说谁呢？他在说我。嗯，签。去你的！泼妇，泼妇！你知道我衣服有多贵吗？都限量版的。一个乡下土包子！你给我闭嘴！这客栈是老娘的，我偏不让你住。我告诉你，黄泽斯，你别以为你有几个臭钱，你就可以玩弄人家感情。我马丹妮也是有骨气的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呢？我全镇的人都看到了，
你好心出墙。我出墙？我出谁的墙？你倒是说说。马老板，这生气归生气，生意归生意啊，这什么意思呀？我会让他对你经济上有所赔偿，我们会包下所有房间，双倍价钱。挡着，挡着。啊，那个，天凉了，东西你们自个儿收拾吧，早点回屋休息啊。看到没，这女人啊，就该这么。哎呀，我和谢家园的卖身契都签给你了，你还在这伤春悲秋呢。我最大的错就是相信了你和谢家园。都怪谢家园，都怪谢家园这个大坏蛋，太坏了，居然给他画了花脸，戴上猪头，出去游街，就这样。我，游街，花脸，小雅。喂，黄总。是是是，我已经跟进了。我，对不起。有什么可以帮你的吗？我叫谢家园。佛啊，请赐予我力量吧，让黄泽斯身边所有的花花草草全部都斩草除根。佛啊，我希望静静能立刻跟我结婚，永远只爱我一个人，这样我就可以给她买包、买钻石、买口红啊，然后相亲相爱，幸福到老。这小关子肉，这个肉怎么办？这个肉啊，等我们先不说你。那个肉不是好肉，我去给你拿个好的。来，别，大哥，我看这些肉挺好，挺好，挺好的。这下去是啥的？对不对嘛？安排了打胸口的打不到，哪个办呢？打胸口打不到，要么就不赌钱，打不到跳。
装装学姐不笑，心有一件多久都变瞬间，想对你的想念吃过拯救哦我的天。原来都喜欢跟你在这儿，慢慢会喜欢带你去那儿，过去现在未来幸福交错，全面收割你的独特，有时候不理解就当你是个吃货，没关系长太胖再见面当我路过，每一次又一次再一次，呼，我的吃货小姐被跟着他们附和，想知道旅行中时常跟着你的节奏在进攻，吃货慢慢说我感动，有趣的灵魂哪怕外表不同，总会感到心有苦衷，但是遇到你就开始走不动，其实好想做你的英雄，陪着你一路走一路疯。太多你不理解，吃货不会妥协，今夜月光皎洁，吃货拯救世界不小心有遇见，多久都变瞬间，想对你的想念，吃货拯救哦我的天。